这项非遗技艺传承了2500年，与人参、鹿茸并称为中药三宝，就连曹植也一度视其为仙药的存在。它就是在《本草纲目》里被记载为圣药的阿胶，而想要制作阿胶，就得先将皮料浸泡活水3天3夜，直到皮子发胀，就可以打捞上来，刮出毛发了。自古以来，山东东阿一直都是阿胶的主产区，到了明代中期，更是达到妇孺皆懂熬胶的鼎盛时期。东阿县也被称为中国阿胶之乡，在当地流传着4斤皮1斤胶的说法，意思是4斤湿皮，除去毛料和油脂，只能熬出1斤阿胶。刮完油之后，还要将皮料切成小块，然后再加入面粉、吸油，彻底清洗干净后，就可以加开水冲泡皮料了。汉末的《名医别录》中记载了阿胶的原材料为煮牛皮做汁，在北魏的《齐民要术》中记载，杀牛皮、水牛皮、猪皮为上。但我国自古便是农耕社会，耕牛在古代的社会地位一直很高，自秦朝起就禁止民间私自宰杀耕牛。五代至宋实行牛皮之禁，因为牛皮和牛筋都属于战略物资，制作盔甲和弓弦的材料，有着极大的军事用途。到了明代以后，阿胶的原料就由牛皮改用驴皮了。现在只需要将这些皮料反复熬煮2天，直到胶皮如纸。经过澄清冷却后，这些就是皮冻了。不过现在还不能用，还要用炭火浓缩出胶，在达到一定浓度后进行提墨，去除胶液中的杂质，然后再加入豆油。豆油可以起到润滑和降低阿胶粘度的作用，有助于阿胶的成型。而加入冰糖和黄酒，则是可以增加胶剂的透明度和硬度。黄酒可以去除皮质中的腥味，等逐渐熬至挂起的状态，就可以入模阴干了。阿胶在古代是皇宫贵族的奢侈品，在《神农本草经》中就曾把阿胶列为上品。冬天冰雪季节，手脚冰凉，就可以冲泡阿胶来温补，同时还要注意穿得暖和。除了阿胶，另外我还给家里人准备了冲锋衣，防风保暖。不过户外面料的防风防水涂层最害怕机洗，还好我有这台 Como 云泥白洗红套装，它有100%不损伤涂层面料的认证，也能深入衣服纤维进户柔洗，像丝绸、羊绒、西装这些高级面料 Como 都能洗。中国的传统讲究4平8稳，大到成色，小至阿胶都追求平正整齐。阴干好的阿胶每一块还要去边修平，只有一块四方平直的阿胶才能被称为上品。最后还要阴干1个多月，等待阿胶彻底凝固成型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阿胶的皂性会逐渐消除。期间用麻布蘸取温水，反复擦除阿胶表面的毛糙，再放至木箱中进行焖香，让胶片水分向外扩散。东阿阿胶制作技艺大小50多道工序，就连4大美人之一的杨贵妃对其也十分喜爱。唐代的《宫词补遗》中就记载了杨贵妃暗服阿胶不肯倒，却说生来为君龙的故事。做好的阿胶透如琥珀，润如玉石，捶捣成粉就可以和燕窝一起炖煮了。自此，风靡至今的阿胶就终于做好了。